点电源开启，开启以后电脑会自动通电开始，然后等待电脑启动完成以后，这个是可以独立操作的，我可以点进入系统或者做一些准备工作，点复位或者是怎么样的。在电脑没有启动完成以前呢，这个订单系统是没有用的，但是我可以比如说我先点复位，第一次通电这个轮子会自动张开再闭合，如果它的动作是正常的并且正确的完成复位以后，它再点复位，它是不用重复复位的。然后双击系统点试，如果通讯正常，它这里会有提示；如果通讯不正常，那它这里会提示一个通讯中断。这里会显示已经完成的订单或者没有完成的订单。如果这个时候点开始生产，会继续上一个订单；没有完成的订单继续生产。点开始生产，然后呢，它会自动下发一个轮子的一个数据。等这边轮距到了以后呢，然后它就会继续生产。如果需要停止，点这里的停止，或者点触摸屏的停止都可以。点这里开始生产，然后呢，我点这里停止，它设备也是可以停止的，但是这里没有停止。如果这里没有停止呢，你改参数，这里是不能完成的。然后如果需要继续运行，可以点这里停止，然后再点开始生产。或者是这里没有点停止，我从触摸屏上面点完停止以后，可以继续从这里开始点启动。点确定，它会继续工作。